电脑的集成度能做到多高？几年前我还是一个小孩子的时候，看到了 GPD 的问一代掌机，我惊讶于一台电脑居然可以做这么小，在我心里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但我有一个疑惑啊，这么小的电脑好用吗？它能胜任我们的工作吗？今天我手里有了这台 Pocket3， 我自己使用了一段时间。它有 CNC 铝合金一体成型的机身， Tiger Lake 架构的 i7-19G7，雷电4接口，长续航，种种配置都表明它已经完全可以跟当下主流轻薄本一较高下了。那么在实际使用中它的表现如何呢？本期视频让我们来揭晓 GPD Pocket3 的真实面纱。首先外观，这次造型比较硬朗，方方正正，是让我想起我家原来 IBM 老笔记本电脑，是我喜欢的类型。机身采用了铝合金材质，而我也是确实比较偏爱金属材质的。键盘左上方有鼠标键位，中间是启动键，这是指纹识别，而后边是一个触控板。出乎意料的是键盘手感十分好，回弹有力，按压力度适中，整体看来工业设计风格明显。对于这外观我真是爱了。再看屏幕，它搭载了一块8英寸 1200p 16:10 的 IPS 屏， PPI 达到了281，支持 DC 调光，观感十分新颖。因为买不起上千的校色仪啊，布色它能达到100%的 sRGB 覆盖，对于视频等场景完全够用，其中亮度啊更是达到了500尼特，在阳光下依然可以看得清楚。并且屏幕前用的是康宁第5代大猩猩玻璃，这是我觉得比较好的一点，因为我自己的笔记本玻璃还是个软玻璃，更别提达到第5代大猩猩的硬度了。那屏幕仅是如此吗？ Let's find one more thing。 没错，它可以旋转，这是我觉得一个非常实用的功能啊！旋转过来就拥有了一个高性能的平板，因为本身支持了4096G 压感以及10点触控，它配上手写笔还是一个很好用的数位屏。如果是大学生想记笔记，我觉得它是除了 Surface 外一个不二选择。但让我们给它升级到 Windows 11，在 Pocket3 的量产版还会加入加速度传感器，在平板模式里面可以像手机一样自由旋转，这是我觉得一个非常好的功能。等 Windows 11支持了安卓应用以后，就可以拿它来刷抖音。 Windows 11可以让这台电脑的屏幕发挥更大的作用。当年问一代的屏幕还是800×600，那 GPD 是哪来的勇气让 Pocket3 上高分辨率呢？因为它卓越的性能，这颗 i7-19G7 给到了28瓦的 TDP 功耗，因为采用了10纳米的制程，在发热上则得到控制。 Cinebench R3 测试中多核为3706分， Geekbench 5单核1524分，多核4371分，已经相当强劲了。这台电脑内存采用了 16GDDR4 板载内存，似乎做到了4通道，显卡就是锐具核显，跑分什么的都是虚的，实际性能表现才是关键。 GTA5 1200p 中化之下，帧率依然的稳定在50帧左右， CPU 占有率达到了100%，功耗在15瓦上下，可见调教的是相当激进，把这一小块低压芯片的能力全发挥出来了。软件监控显示温度仅在50度左右，那么它是怎么做到这样的散热的呢？我们来听一下这时候风扇的轰鸣。其实实际人为听起来的只在40分贝左右，相较正常的轻薄本已经是相当安静了。对于这样一台掌上电脑来说，我觉得这个性能已经完全够用。如果你是一个发烧游戏玩家，可以去考虑一下 Win3， 它会更适合游戏。 Pocket3 更适合作为一个生产力设备，机身标配了3个 USB 3.2 Gen 2的接口，均可以达到 1G/min 的传输速度，你就可以外接3个 SSD。 说来这个某些厂商好像只会给你一个 USB 3.2 的 Gen 2，别的都是速度更低的 USB 3.0。 Pocket3 标配了极为先进的 3.5 毫米耳机接口和左侧的雷电4和 HDMI 2.0。 是这个雷电4啊，它可以作为各大厂商的重要宣传点，它能达到 40Gbps 的传输带宽，有了它就可以外接显卡、 8K 显示器等等，非常实用。而后侧接口其实是模块化的，目前有 EIA RS232 模块和单口 KVM 模块，还有一个 microSD 卡槽模块正在开发中，这个模块面对的就是专业用户，
其中 EIA224232可以连接数控机床、智工业仪表等专业仪器，而 KVM 模块可以从底层硬件、访问密控制服务器、时间系统和网络设备的管理。如果你的相机支持 HDMI 输出，这个模块还可以用作采集卡，方便你用相机直接连接电脑进行直播。这两个拓展模块的触及的领域啊，离我太远了，所以这里不太方便帮你们测试，非常抱歉。但对于专业用户，就可以在这两个模块的基础上开发出更多的应用。笔记本模块化接口的设计让我意想不到的一种创新点，让这个巴掌大的电脑发挥出超常大的体积和能力。我对 Pocket3 的研发工程师表示佩服。不过在视频流中啊， Pocket3 可以轻松胜任我的工作，本期视频的写稿、调色、剪辑都是在这条电脑上完成的。因为锐际显卡的显存有点小，所以面对高码率的 4K 素材还是略显吃力，所以你也不能指望用它来作为主力的剪辑电脑，对吧？如果作为一个辅助电脑就完全可以，因为它的续航足够长，性能全开可以坚持2个多小时，如果只是看了个视频，那续航就可以达到8个小时。外出时它就可以完全胜任你的大完成你的大部分剪辑工作，当然如果是素材是 4K 别忘了转代理。还有一个优点是它的生产力大增，就是 PCIe4.0 通道的 1TB SSD， 实测读写速度3727MB/秒，写入2896MB， 得益于大容量，存储大规模视频比较占优势。在这个价位段 1TB SSD 成本还真不低， GPD 这边还真舍得去装，这点要给个赞。除了视频还有图片的处理还十分合适，而画画这个功能对于他来说已经不是那么重要了，感觉即使没这个功能， Pocket3 依然是一个好产品。微软白板对手写笔的适配十分好， GPD 这个笔的阻尼感很不错，并且你可以直接把手放在屏幕上书写，因为皮肤的触控只会影响到画面戳动，当你连上画笔以后就不能用手作画了，并且这个文字自动校正功能可以帮助你的字更好看。我觉得生产力设备而言，触控真的是一项比较重要的功能。你看如果浏览个网页有什么地方看得不清楚，可以直接用手指涂动放大，因为文字这些都属于矢量图形，放大之后不会影响画面清晰度和观感。用了才发现触控是一台笔记本不可或缺的优点，用了就很难回去了。我有时候用回大笔记本的时候还习惯性的戳屏幕，触控的交互体验无疑是让人很舒服的。到现在我不禁感叹电子设备的进步太快了，真的。40年前麦金塔最初只能实现最基础的功能，而今天一个巴掌大的 GPD Pocket3已经做到了很多功能，它有好屏幕、好性能、长续航，并且十分便携。这是我到目前为止最感兴趣的一项数码产品。在掌上电脑界，我认为 Pocket3 是完美的存在。GPD 已经的产品已经够好了，而他们的工程师努力着凝聚着所有的优点，创造出一款更厉害的产品。看完这期视频，我相信你对 GPD Pocket3 已经有了一定的了解。特别是对于大学生们，我认为 GPD Pocket3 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而我现在涉及到外出，就不用在原来那又大又重的游戏本了，直接把 Pocket3 揣兜里拿走，哎，多方便多优雅，你说对不对？说心里话，其实我个人更推荐高配版上你就能真正体验到 GPD 的诚意。如果你对这款产品有什么疑问，欢迎在评论区提出，我过两天会解答，因为这些天要期中考试。那么祝我考试顺利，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做得还可以的话，请留下宝贵的赞、硬币、收藏、转发以及一个大大的关注，这将会对我有很大的鼓励。那我们下次再见。